青雅转身悄悄离开了，李灿看见就跑了过去。恩杰却问世金怎么会突然出现，世金直说是他的原因，换句话说是因为恩杰才是那不确定因素。另一方面，李灿没追上青雅，却在地上捡到了他掉的西瓜造型钥匙圈。不一会儿李灿跑回来了，他俩想在甜品店深聊一番。原来你这么帅，比我想的还帅。世金觉得之前忽略李灿了，决定开始好好了解他，而且之前的赌约还有效，这让李灿重燃希望，彻底沉醉在这段情感里。但恩杰却左右为难了，世金突然改变了对爸爸的看法，之前的态度跟现在完全判若两人。恩杰突然想起世金这次回来似乎是找死，不会真打算了事了吧。于是他站在世金家门前，以前恩杰和李灿去过那儿，可当恩杰这次来时，世金这么问，你怎么知道我住这儿的？恩杰没工夫聊天，看到世金不像要自杀，严厉警告他以后别出现在李灿面前，就走了。哪知道世金确实想自杀，房间里还挂着绳子准备上吊。第二天排完练的乐队发现校门口挺闹腾，一群同学围观一个戴摩托头盔的女生，那人就是世金。他得知李灿在练习，专门去给他加油，还带了些游乐园券。本来恩杰不想去，可一听说爸爸要玩海盗船和刺激游戏，立马就改变主意了。儿子回到过去，不但和老爸看上同个妹子，还被他那不求上进气的哭了。大家玩了一天，一切都挺顺的，但恩杰特别照顾李灿，让世金有点困惑。恩杰告诉世金别再捉弄李灿了，说李灿心里有别人，那人其实是爱自己老爸的妈妈。但恩杰说的支支吾吾的，让世金误会了，以为那个人是你，原来你喜欢李灿啊。他挺大度的说自己很开放，还承诺不会泄露秘密，前提是两人必须公正对决。李灿这时走了过来，李灿实在受不了恩杰无微不至的照顾，偏要单独谈谈。他搞不懂为啥对自己这么好，简直有点过头了。恩杰也火了，不懂为啥李灿就不能听话，也不是说要一辈子，就一年在我看得到的地方就行。这话在朋友里全变了味，误会大的像跳汉江都洗不清。离开游乐场的时候，恩杰想跟世金好好说说，但他好像还没想清楚怎么开口，结果弄得连自己和李灿是啥关系都说不清，这让世金更是误会了。恩杰钟情的是自己，怪不得挡着他跟李灿好上，要不是因为李灿，那肯定是自己的问题。不得不承认，恩杰曾短暂被世金迷住，但他很快又冷静下来，逗弄这小子挺有趣。乐队第二天准备排练，李灿跟大伙说要换首歌，因为之前是世金故意让自己难堪的，但现在他说咱们以后的音乐要走向国际，因此同意换歌。这一超前的想法得到了大家的赞同，唯独吉他手恩杰，他觉得光因为女孩一句话就换主意，以后咋办？是不是得一直听他的？可李灿却不这么看，人家都为了你放弃出国读书了，那我们的约定算什么废纸？吓死我了，我们还有约定吗？恩杰最后决定离开乐队，有人不顾父母的反对也要追音乐，但有人却因甜言蜜语忘了自己定下的承诺。他怀疑李灿忘了世金外的其他事，不管伤了谁都行。俩人最后还是吵起来了，恩杰当天就离开了宿舍，打开了曾奶奶的红包，里面有封感谢信，但恩杰目前接受不了不成熟的爸爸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店主唤醒了熟睡的恩杰，他正要走，灯突然开始闪烁，电话亭突然响了，竟是那怪异店老板打的。恩杰现在只想归回现实，不想搭理任性的老爸，但店老板说若这时回去，生活会全然不同。因为恩杰转瞬来到1995年，开始替代李东进，历史已经全盘改写，他见过的人也全都变了，世金可能回国是原因之一。恩杰急切想获得点线索，但店主说已经提示过了。一声咻，恩杰猛地醒过来，他开始找店主说的线索，找到了张不是自己的赛事海报。第二天恩杰就去了赛场，巧的是他脚边有参赛券，还不用实名，他迷迷糊糊地参加了比赛。另一边因为淋了雨，青雅差点病倒，熬到放学他头昏脑胀地走在回家路上，李灿突如其来出现给他送回钥匙扣，这时才知道那女孩叫青雅。爸爸，你应该喜欢尹青雅才对，尹青雅是谁啊？天哪，你就是尹青雅。话没落地，青雅倒下了，李灿一看立马背起她冲医院，同时恩杰演出才开始就被闪电击中，顿时昏了过去。
世金这时刚走出门外，居然有人打电话到坏掉的公用电话亭里，难不成他也穿越了？五岁的小女孩进了这个家，想要哄得继母世金高兴，就努力学习拉大提琴。可是生活还是挺艰难，每次比赛拿第一，妈妈都很高兴，但只要是第二，她就转身离开。得到片刻爱意的时刻，就是母女俩展示亲友时，时间一去不回头，女儿越长越像妈，宛如翻版，唯一不同就是各自的名字。女孩叫温恩友，12岁那年她爸爸向妈妈提离婚，同时远在乡下，她未曾见过面对外公去世了。那次参加葬礼时，妈妈问恩友是不是愿意跟她待在一起，我现在超级后悔那天跟妈妈定下的那个承诺。等到恩友18岁，爹妈终于断了联系，他俩搬回了乡下老房子，但这几年的波折并没让妈妈改变，她还是那么爱控制一切，全把女儿的事操心安排好。那天世金的高中同学突然来访，他闲聊些所谓的学生时代回忆，激起了世金多年积压的情感爆发。那晚世金喝多了不少酒，跟女儿聊了聊起初恋的种种，从邂逅到组乐队的事，从长相到性格内心，但恩友也听够了，他好想知道妈妈为啥没嫁给初恋，可能自立会过得更好。母女俩最后爆发了激烈争吵，恩友考虑去国外跟爸爸同住，可是他已经另有新欢了，一怒之下恩友坐在路边宣泄自己的感情。就在此时，天空中的月亮忽然分成两半，他发现了那间奇异的乐器店，一不小心就回到了1995年。原来是想找死的，后来他灵机一动，想把妈妈跟初恋凑一对，这样自己可能会过得幸福点。可是怎么找到妈妈的初恋啊？我已经找到他了，我的天，你也太快了吧。但是你确定是他吗？恩友突然在房间醒来了，难道妈妈的初恋不是那个李灿？另一方面，恩杰因为被雷击中，所以导致情况非常危急，就在医生紧急施救期间，恩杰祈愿重返2023年。与此同时，清雅也苏醒了，李灿马上道了歉，但清雅还是强忍情绪，不想再对他抱有期待。李灿死拉着清雅一起去吃饭，饭桌上透露了家里的传真密码，还特别强调碰上事得找他。那一瞬间，清雅感觉心跳加速。晚上回家后，他反复看着那张纸条，爱情的小芽不知不觉间萌了出来。没想到事情变化这么快，世金的女儿恩友将妈妈初恋的目标锁定在李灿乐队五人上，但首先排除了几乎全是同志的恩杰。突然恩友记得妈妈说过初恋超爱吃辣，于是他相继约了锅盖头、王国和水人吃饭。他们一听能跟女神单独待会儿，都激动的立马答应了，但尝了恩友特意点的超级辣菜后，广国和水人差点进急诊。锅盖虽然很能吃辣，可他就是个游戏花心，完全不像妈妈说的那样，现在疑似初恋的只剩李灿和恩杰。结果恩友又去考验李灿，没想到李灿竟然爱吃超辣的，还特意加了尖椒和一堆辣椒面。确实觉得李灿就是那个初恋，但他还想再确定下，便问李灿为啥恩杰没一起来。李灿脱口出说那人离家出走了，但恩友对恩杰还是有点担心。突然他展示了几张大家的合影，看到恩杰总是盯着李灿，这让人心里有点小激动。对面李灿一回家看到灯开着，以为恩杰回来了作为谢礼，接下来的学习任务全包了，竟然功课得了 A+。 李灿超生气，感觉他哥哥就把恩杰当免费苦工，其实这对双方都是公平的兼职交易。自从哥哥课题拿了 A+ 以后，一堆大学生找恩杰帮忙，小到带签到，大到写好几十页的报告，都能换得一笔不错的报酬。他拼命兼职挣钱，全是为了给李灿买把吉他，因为他觉得乐队的要够酷，绝不能在气势上输。李灿怎么那么幸运，能引来你这福星，不止辅导他学习，还帮他组乐队，如今又买吉他给他，你为啥这么照顾他？恩杰说可能是高中是李灿最后的青春了，所以想让他光彩夺目。听完这事儿，李灿心里久久回不去，他坐在门前等了整整一晚，可恩杰还是没回来。隔天乐队其他人也知道恩杰跑了，为了讨好世金，他们一口同意换掉吉他手。李灿听着这话觉得莫名其妙，一直同舟共济的队员就这么不见了，不担心也就罢了，竟然立马给解雇了。你们乐队就拿来泡妞的，这乐队对你就是闹着玩的，就为了吸引女生，这话不就是恩杰之前跟李灿说的吗？锅盖头突然问有没有备胎计划，李灿觉得吉他手非恩杰莫属，他赶紧印了好多寻人广告，贴遍了街头巷尾，
下午时分，李灿突然得到线报，有人说看到恩杰了，约好晚上在天桥下碰头。结果李灿急匆匆一到，只见一伙小混混在那，根本不知道恩杰去哪了。他们只是冲着寻人启事的奖金来的，没拿到钱，就算有钱也不打算给。李灿遍体鳞伤的晕倒了。这时恩杰回到了2023年，那么是这次事故让李灿耳聋了吗？小伙子刚从95年回到2023年，却看见妈妈变了个样，这就是时间旅行提前结束的代价。恩杰真的受不了，然后他在空房间醒来，又回到了95年。另一边，清雅回到家时刚好碰见倒在地上的李灿，他马上跑去帮忙，因为是个聋哑人，他只能摇他试图叫醒他，但怎么弄都没用，他的手上还沾满了血。清雅顿时慌乱起来，跑到路上向路人寻求帮助。就那会儿，恩友骑着电瓶车路过，清雅拽着他冲到李灿晕倒那儿。恩友看见后赶紧找路人帮忙，很快就有人来了，不知是觉得没啥用，还是想让给心上人。清雅默默地回头溜进夜色里消失了。回到家时，碰巧撞到正好要走的恩杰，一瞧胸前的校徽，恩杰这才明白，原来这聋哑女孩就是他妈。他硬闯进屋不听仆人拦，结果被舅舅一拳打晕了。事情就是这样，昏迷中的恩杰又被搬回原来的房间。其实这都是他故意的，因为他记得妈妈说自己没亲人。同时校领导的女儿对清雅不爽，直接推他一下，然后立刻看上了他口袋里的西瓜钥匙扣。这东西是李灿捡的，清雅肯定不会给他。两人在走廊里开始扭打，校领导很快赶来，他的女儿马上告状，说清雅抢了他的东西，那是他国外的朋友送的，完全没预料到。校领导听了连解释都不让，直接硬抢他的钥匙扣，接着粗暴地叫他别反抗，甚至还当众给了他一个耳光。我说了别那样看我。校领导知道这是儿子搞的，所以看到比赛里出问题的客人没马上发火。那时恩杰用手势问清雅有没有伤，你干嘛呢，这家里不许用手语，得知禁用手语就是等于夺走他们说话的权利。恩杰不听校领导的，继续试着用手语和清雅交流。清雅虽然看不懂，但知道这是妈以前教的手语。这下校领导发现温言软语对恩杰没用了，让安保把他带回去。但恩杰怎忍心看妈遭欺，他对女儿的遭遇会告诉亲爹，也就是清雅爹尹健，赶紧堵上你们的嘴，我会全部告诉他的，我在这儿的所见所闻，我要向世界曝光这些，不如我来听听怎样。李灿体检后没啥后遗症，就在他跟朋友们吹牛说自己昨晚一打十的时候，恩又来看望他了，还告诉他救他的其实不是自己，而是个叫清雅的女生，叫尹清雅。啥？尹清雅？你认识的尹清雅？什么时候尹清雅变成你朋友了？送票还有写信，这不挺熟的吗？对，没错，咱俩挺投机的，能聊得来。他不是聋哑人吗？他听不见吗？出了医院，恩友正在吓唬那个怪店老板，正好碰上了恩杰。不会吧，原来妈妈的初恋竟是恩杰，意思是妈妈可能最终和世金在一起，命中注定。因为各自的遭遇不同，他们之间稍有误会。总的来说，恩杰试图阻止世金变成将来的妈妈，而恩友努力想让妈妈和初恋复合。小伙子回到爸爸18岁那年开始和他争夺初恋。我也挺喜欢崔世金，本以为清雅爸引荐会以家事来威胁恩杰，顺道敲诈点钱，谁知恩杰只是好奇为何清雅不学手语。理由其实挺简单，我不想让人人都知道我女儿聋哑，也不愿众人知道这事。尹健随口打听下恩杰的过去，觉得他挺惨的，先在家里慢慢养好，毕竟比赛中出的事还会给点钱安慰呢。但恩杰坚决不要钱，只想教清雅学手语。别误会我的好心，我不是给你发号施令，求你为了女儿幸福考虑考虑。恩杰说自己爸妈是聋哑，他们俩却活泼开心，健康和快乐，因为能交流，用目光，用心灵，还有手势。尹健不认同那种用手势就能幸福的怪说法，不管什么借口禁止发生，都相当于夺走了某人的世界，就像囚禁了他们的灵魂，真伟大啊。这感动人的演讲有啥效果？我想把这个世界留给你女儿。最后尹健同意在这儿的时候偷偷教女儿学手语，恩杰很开心，马上把这事告诉了清雅。但清雅先在恩杰眼神中读到友好，紧接着是伤心，他猜不透这男孩到底想说啥，
肯定是和家人的做法不同。想起手语是妈小时候教的，马上就忍不住情绪了。隔天一大早，恩杰被堵在西高门口，他下定决心得测测恩杰，可这货不给面子，只好去问问清雅了。正好看见恩杰和清雅一起上学，他正想跟上去时被保安挡住了，回过头告诉李灿这事儿。李灿二话不说冲回练习室，拉上朋友搞点破坏。另一头，恩杰在教室里教清雅手语，校长的女儿不爽，嘲讽他是锅，还在想怎么劝爸爸呢。刚转到这所学校的贫困生恩杰，广播突然响起，叫他去理事室。恩杰刚要走，就被穿校服的世金绊倒，接着他把恩杰带到运动场。还没等俩人说话，李灿和他的初恋乐队也来了，数着节拍。李灿邀恩杰重返乐队，但是恩杰瞥了清雅一眼，表示愿意回去，只是不准再跟世金混在一起，因为我对世金也有意思。李灿听了一气之下照恩杰脸上就是一拳，抓住他衣领要个说法，搞不懂他为啥这么对待自己。可恩杰心里觉得冤枉，他这么做全是为了李灿好。恩杰不留神撞了李灿一下，清雅一看对恩杰看法不一样了，意识到的恩杰赶紧托起李灿的脸，连声说对不起。但李灿那时还火冒三丈，面对众人父子俩斗气似的扯着彼此头发，谁都不愿意先放手。突然有人把恩杰的帽子扯下，旁边的学生立马没兴趣看他们斗，直接围住了恩友。因为操场一片混乱，教导老师们来赶李灿他们了。此刻恩杰扶稳了快要摔倒的恩友，两人不回头就跑了。另一边，李灿被体育老师拦下，清雅担心他逃不了，于是就出现了开头那一幕。同时恩友和恩杰先躲开了追兵，他不懂为啥自嘲拿表，明明心仪的是李灿，是不是怕被别人知道喜好自嘲来遮掩吗？任务开启，我没撒谎，我是认真的，我真的很喜欢你，如果可以希望你也这么喜欢我。这是怎么了？感觉像在跟 AI 聊天，想不到居然给了恩杰三秒。说说啥时候开始喜欢的，为啥喜欢他。还没等恩杰答呢，就开始倒数了。没办法，恩杰只能编个爱情一见钟情，还说实在是太美了，真没想到恩友竟然信了这套。你真的挺认真对我的吗？你怎么这么快就搞定了？大真的像大伙说的那样是女神吗？正当这时，教导主任又转身回来了。对于操场上的混乱，学校决定惩罚这俩人，还有他让恩要继续来上学。毕竟领导们觉得世金肯定不会浪费自己青春的，为避免身份曝光，答应了虽不情愿。李灿心里郁闷，西瓜头意识到肯定是因为恩杰，这一点挺让人费解。恩杰嘴上不待见李灿，眼里却是满满的关心。不管怎样，西瓜头说了，恩杰要是离开乐队，他也跟着走，所以李灿得快点决定。一放学，清雅就不搭理恩杰了，正好恩友走过来了，叫他跟他去一个地方，不然就是去找李灿。一转身，他俩就去了个专吃辣的饭馆。有表面上说让恩杰证明喜欢他有多深，实际上是考验他能不能吃辣。但恩杰真的开吃了，他心里又开始担心，万一妈妈的初恋是恩杰呢？最后测验也没做成。回家时，恩杰看起来有点无精打采，突然他记起妈妈提过另一个关于初恋的线索，是在一个庆典上，那人给妈妈唱了首小夜曲。那个晚上，清雅一怒之下扔东西让恩杰出房间，气得他走出门外。恩杰在东西里找到回忆本，记录了满满的对李灿的心动，直到此刻他才明白，妈妈竟然一直默默喜欢着爸爸。第二天，李灿带人约恩杰见面吃饭，建议让他跟世金交往，同时也不反对他俩的关系，专注于乐队排练。恩杰认为是个不错的机会，既然如此，那他俩就都不去找世金了，让我们公平对决，就在庆典上分出胜负，成交了。他中计了。恩杰一回来，奶奶特别高兴，当晚就弄了满桌好菜。他故意让孙子走开，请恩杰回来教李灿，因为那小子遇到恩杰后就辞了兼职，还偷偷在仓库复习。奶奶认为他想给恩杰留好印象，但恩杰不在这阵子，他一直不太自在，前几天脸上还一堆伤，总待在五马洲那儿，怕李灿跟儿子似的误入歧路。李灿他爹咋了？五马洲说李灿他爹赌性大，老是向老太太伸手要钱，打架对他们来说稀松平常。躲外头的李灿偷听到他们的谈话，表面上看着挺淡定，心里却早已波涛汹涌。
恩杰赶紧握住了苍奶奶的手。实话说，找清雅就是为了办一件事，这事还牵扯到李灿。他说完事肯定会回来。离开奶奶家时，恩杰回想这段时间的事，意识到他已经改变了历史。爸妈18岁时本不相识，现在他们之间却有了联系，这联系就是他。所以恩杰下了决心，得让世金这个绊脚石走人。父母俩是在庆典前坠入爱河的，还得查清楚老爸出事那天的日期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恩杰跟清雅说明白他怎么那么火的，自己会伸手帮忙，但走出教室立马撞见了恩友。别忘了恩杰跟李灿可是说好了不能偷偷见他的，抱歉待审，请谅解。一见情况，恩迅速追了上去。这事儿不一会儿就传到李灿耳朵里，他相信唯有勤练能改变现状，但因操场那事，练习室被教导主任收了。幸亏西瓜头有个好练地方。话音刚落，吴马洲立刻把新地点告诉了恩杰，这对恩杰来说是个福音。他赶紧拉着清雅进了练习室，但一进门就遇上了恩友，因此恩杰带着李灿出去理论。恩友挡住想走的清雅，用手语让他留下，父子俩互相责怪对方违背了约定。恩杰解释清雅是他请的，专门负责乐队服饰设计的，而李灿假装世金是他请来的摄影师，俩人都不肯相让。不一会儿，两人返回练习室，恩杰看到清雅独自一人，就带恩友走了，说是去测试他拍照技术。其他人看到这情况也都聪明的散了，只剩李灿和清雅。画面切换，李灿用手势感谢清雅救命，想说的话还没练熟，就提议翻翻清雅的画集。同时恩杰带着恩友开车到乡下，想让爸妈有点二人世界，结果摩托车没油了，俩人在一个陌生地方搁浅了。另一方面，李灿对清雅的画作惊到说不出来，他突然瞥见自己的肖像，清雅马上抢过去了，气氛一下子尴尬了。转眼已是深夜，恩杰给恩友披上了外套，不懂为啥不能只爱他，有没回应，而是让恩杰给他唱首歌。你还记得我吗？你会像以前那样吗？天堂若有你相遇，我得更坚强。眼前这男孩恩友一见钟情，突然意识到那1995年春不只是爸妈，我也是。就在男孩欲吻女孩之际，想起他40岁模样，猛地停下了吻。没料到恩友误会了，以为恩杰尴尬，反而去安慰他说没事，表达出暗恋和初恋同样珍贵。这时候恩杰根本没听清恩友的话，只有大哥那句话回荡在耳边，人生不需拥有一切才能发亮，而是要让每分每秒都闪烁着，所以快乐就是那些闪光片刻串联的体验。恩杰鼓起勇气再一次吻了上去，但自从那吻之后，他俩之间的气氛变得挺微妙的。那个你说吧，或者我来说。又就说先把刚才的事忘了吧，外界的诱惑把恩杰变成了胡闹的小鬼，因此他希望今后俩人能保持些距离。没等别人回应就直接跑回屋了。其实恩杰心里也特别后悔，他早就对恩友动了心。而在另一侧，李灿见了清雅画的东西，猜出他可能对他有感觉。不久恩杰回到屋里，清雅连忙把他拉进房子，因为他对手语还是一头雾水，好奇今天恩友跟李灿的手语交流啥意思。得知李灿之前用手语道过歉时，感觉爸妈俩的关系有救了。事情过后，清雅开始对手语感兴趣，他打算好好学，想通过这个结交更多朋友。恩杰当然乐意助一臂之力，他毕竟是妈妈教会的手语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恩杰向要出差的清雅父亲提议给女儿买台传真机，机器会是他与世界沟通的桥梁，作为交换肯定能见到女儿发自肺腑的微笑。清雅的爸爸在抽屉里翻找一张过去的全家福，他已经很久未见女儿笑了，那深情的模样恰好全被校方领导看得清楚。转过头，校方就叫恩杰进办公室，告诫他别再教清雅手语了，各家都说自己有特色的教育方法，但在恩杰眼里这不过是在孤立清雅，妨碍他和爹地的交流。谁知道校长却笑了，他直言清雅爸在家的时间少，而恩杰只有一个月时间，难道你就利用这时候当清雅爸不在的时候虐待他？校长并未作答，通报恩杰惩罚升级，接下来的一个月课间必须清扫，纯粹是报复性的刑罚，就是为了阻止他辅导清雅。另外学校领导警告恩杰最好马上离开他家和学校，不然会吃大亏。恩杰愈想愈生气，突然背后传来电话铃声，是那怪异店主的来电，
这次他给恩杰找了个助手，同时恩的双手拿着大提琴不停发抖，耳边仿佛又听见妈妈试金的声音，虽然很苦，但要坚强面对，不能让人说你靠的是自杀的朋友的帮忙才赢得第一。最后他以去洗手间为由，总算糊弄过去了。而在另一头，恩杰一觉醒来，店主怪里怪气的没说谁会帮他，不过得有个条件，想要助手帮忙呢，先得帮助助手。李灿知道清雅对他有意思，俩人心里都藏着秘密，就默契了，决定让两个女孩加入他们的乐队。正好西瓜头正打算向提供排练室的老板表示谢意，顾客光顾了世金霸的乐器店，他在吉他圈可是位资深人士，但因某些原因他却选择放弃了。随着年岁增长，他无法再像以前那样弹吉他，于是他就开了这家店。世金霸还请来了吉他奇才尹东进来给李灿他们的乐队出谋划策，但一提起这个名字，李灿、吴马洲和恩杰一听就跑了，因为之前有过假冒的事，尹东进把他们俩当成了骗子。乐队其他三个人知道后，先是帮偶像教育了李灿、恩杰跟吴马洲，惹上尹东进就等于得罪了整个音乐圈，乐队差不多得散了。李灿建议索性改个名字从头再来，哪怕有足够时间，那成品的球衣加上贴有队伍名称的海报和推广册子该怎样处理。咱们这儿有位名叫尹清雅的顶尖设计师，还有位名崔世金的高手摄影师，就像拆墙可建桥，跌倒处必有宝。新队名咱各提一个，李灿想大家各出主意，谁跟设计师摄影师接洽呢？石头剪刀布。同时那边他吃了安眠药，警察注意到绑好的绳子，门铃响了起来，原是石头剪刀布营的恩杰来通知他，他变成了乐队摄影师，因改名自视，想周六去排练室聊主题。恩杰正要走时，他又回头跑了回去，因为看到恩佑面色苍白，担心出什么事。同时李灿经过镇上那家书店，他希望能跟清雅做朋友，就走了进去，打算买本手语书，正好碰上了清雅。另外恩佑请恩杰陪他到南大门换外币，因为一个女生携带那么多现金太不安全了。恩杰在想恩哪儿弄的那么多外汇，因为不想再谈了，我就把大提琴给卖了。你也卖东西了？你卖掉了啥？卖了吉他。你在哪卖的？我在乐器行。恩杰以为大是他助手，所以就问是哪个乐器行。其实恩是在探望爸爸时遇到的那家古怪店的店主，和恩杰约的地方不同，两人因此产生了误会。说过那个奇怪的店老板建议他趁结束前去旅行一次，他认为这主意不错，想去一个地方看看。清雅和李灿一起坐着商量队服，他特别喜欢一个画家，因为那个人在病痛中人很优雅，而且一直都很坚强，虽然生活处处是苦难，但画家以一幅画应战世界。这幅画叫做闪亮的西瓜，上面写着人生万岁。清雅用手语告诉李灿这话的含义，两人学习中变得更加亲密。同时恩杰发现了独自哭泣的恩佑，嘱咐他别有轻生念头，直言未来他会有个调皮的女儿，还会变得美丽端庄而高尚的老去，所以别忘了来参加校庆啊。你问为啥选那天？因为那晚清雅一回家就看见桌上一台传真机，马上联系上了李灿，拿到回信他真心挺高兴，正巧被爸爸发现。第二天李灿跟乐队伙伴分享了画家的故事，还建议队名叫西瓜，但王国觉得太俗气，建议用英文命名。水人为了引起女孩子的注意又放了糖，于是 Watermelon Sugar 乐队应运而生。清雅跟恩友也积极助阵优化乐队，两人也成了真挚的朋友。正当一切似乎都在美好前进，2023年吴马洲采访时爆料，乐队刚成立就解散了，由于一员大将不幸受伤，李灿和清雅、恩友和恩杰四人间的关系开始悄悄起了变化。校庆前两天，有偶然发现恩杰不吃辣，这意味着他可能不是妈妈的初恋，真受不了，亲口试了下食物，这辣度连小宝宝都能接受，吃不了辣的笨蛋，辣都吃不了也太弱了。有不懂为啥自己那么生气，本来是帮妈妈找初恋的，谁知不知不觉中他已经对他有感觉了。另一边吴马洲听说了明天下午3点体育馆有彩排，提醒大家只有一次机会，嘱咐队员绝对不能晚。世金父亲为了鼓励这些年轻人还准备了户外烧烤，他很佩服吴马洲虽不出风头但总是默默付出，觉得吴很有当制作人的潜质，
世金爸建议吴马洲将来可以创办经纪公司，恩杰赞同地说，就叫他 MJ 公司吧，等你开业我给你送豪华花篮，不过比起花篮，你能帮我跟尹东进老板搭个线吗？这么一说，恩杰突然想起来了，尹东进成为顶尖艺人，功劳最大的人是吴马洲。吴马洲接受采访时提到过，他年轻时还组过乐队呢， SHIP 乐队因为一员重伤不幸解散了，这场意外就在校庆前夜的排练中发生。恩杰猜到那个受伤的可能是自己爸李灿，他心里一紧，赶紧去找那个怪异的店老板，想弄清楚究竟派了谁来帮忙，明天排练时受伤的会不会是爸爸来。电话那边就是没人接。那晚西瓜头似乎有什么烦心事，比别人先走，自己一个人回家。走着走着，他突然感觉有人尾随，下意识地加快了步子，原来是恩杰不见了。李灿被揍之后，西瓜头碰巧帮了个被霸凌的学生，顺道收拾了打李灿的无赖，虽然少吃了点亏，但西瓜头打得好才没吃大亏。临走无赖恶狠狠威胁说个道镇快出少管所了，暗示夜路不安全。原来西瓜头跟道镇都是帮里人，后来西瓜头不知咋的背叛了帮派，道镇一直心里不痛快，西瓜头一下子就摁住了跟踪他的人，追问他想干嘛，结果那人竟是被欺负的学生，特意来感谢他，本来以为是出事了，谁知道镇正躲在不远处观察西瓜头。西瓜头别急，现在还不是对付你的时候。这时候恩杰劝李灿明天别去彩排，但李灿这人绝不会轻易听话，俩人因此吵起来了。李灿搞不懂恩杰为啥从一开始就一直搅和，总觉得他心里有鬼，还说啥都要参加彩排，说完就摔门走了。恩杰挺失落的，不知道怎么才能阻止老爸，突然觉得可以找那人帮忙。不一会儿家门铃就响了，注意这个小细节，有知道是恩杰时赶紧补了妆。隔天一大早，李灿接到恩友电话，因乐队照不够帅，约他去偏僻小岛重拍，有这样独处的机会，李灿自然是不愿意放弃的。哪知这时候恩友拿着两张电影票笑了，原来这次荒岛旅行恩杰特意请恩友撒的谎，就是为了改变某人的命运作为交换。有提了两个要求，第一，恩杰迟早得把秘密告诉他，第二个建议是一起去电影院。李灿蒙圈了，没等到恩友，反倒等到了怒气冲冲的恩杰。恩杰直说这一切都是他搞的鬼，他非得阻止李灿去彩排不可，选这地儿是因为离岛的船晚上6点才开。李灿正要发怒，恩杰突然跪了下来，他没点儿让李灿回头，求了半天也不答应，荒岛求生别无选择，这是唯一的希望了。李灿搞不懂，说服不了就应该罢休吗？我从未来来的，你信不信我？我是你将来的儿子，你是我爹。恩杰全盘托出了，他竭尽所能想阻止不幸发生，但是李灿一丁点儿也不信，甚至以为是恩杰编出来的理由。这一刻恩杰终于爆发了，他虽然和家人生活在一起，却感觉自己像被隔离在一起。偶然的他与父亲回到了同一时间线，恩杰想好好把握这次机遇，但李灿根本不懂恩杰在说啥，他坚持说即便要游泳也得去排练，你要是走我就往下跳，爱咋咋地没人拦你，说真的拦不住你我就跳，随便你。沉湖底的恩杰想起问过爸爸，爸爸听不到，他怎知我在言，我虽听不见我还是看得见，爸爸虽无声音，我一直在向诸神祷告，得到了通灵的眼睛。但似乎转变的往事又起波澜，李灿把恩杰救上岸，跟他说自己告诉吴马洲他不会回去排练了。恩杰一听愣了一下，然后不禁泣不成声，赶紧扑到李灿怀里，谁也不知道他为了防止父亲出事已经付出了多大努力，谁也不知道他受了多少委屈，感觉像是重生了一样，让现在的恩杰哭成一团。李灿被这情况搞得手足无措，但他还是轻拍了恩杰一下，父子俩靠一起坐在海边。不久俩人坐上返程的船，李灿耳边总想起恩杰说的从未来来，说自己是他爸爸，但李灿总感觉恩杰真是个怪胎。走在回家的路上，李灿脑里还在想着那句话，哼，恩杰真是个怪胎。恩杰想教李灿弹吉他，但李灿讽刺恩杰，等世金挑他的时候别像今儿这样哭。父子俩又开始吵架了，突然恩杰想起晚上和恩友看电影的约会，急急忙忙告别就跑了。李灿运气就没那么好，一进门就看到 X4 乐队在院子里吃饭，心想自己怎么没挨揍。
我得吃饱了才有劲教训你。现在吃好了，你看着办吧。你这人也太……幸亏这时奶奶赶到了，阻止了一场混乱。她叫孙子给个叫，恩静的送点吃的。西瓜头想知道恩静好不好看，这人其实是奶奶朋友的弟弟，来首尔后家里就开始照应他。现在恩静在几个学校是保安大叔。说到保安，大家忍不住激动起来。与此同时，正当恩杰抵达恩友家门前，恩友刚好迎面而出，显然化了个精致的妆，显露出对今晚约会的期待。突然恩友嗅到恩杰身上传来淡淡的鱼腥气，但电影即将开场，于是高兴地牵着他赶往电影院。就如同饺子离不开美酒，喝得越多越开怀，李灿一行人从恩静那里搞定了演出大厅的钥匙，如愿以偿单独排练了。另一方面，道镇审问着阿勋，告诉我为何他没完成任务，是因为在道镇被恐吓，铁阿勋竟然剪断了聚光灯的电线，但莫名其妙西瓜乐队没露面。这时候手下来报告情况，西瓜头他们在排练呢。恩杰换上了套新衣，恩又一看就想到跟电视剧《鱿鱼游戏》的衣服挺像。1995年哪有这句啊，不过他还没多想，就收到吴马洲的消息，乐队成员都在演出厅排练呢，恩杰得快点去。听到这事儿，恩杰直冒冷汗，他连电影都不想看了，往大厅急冲冲跑去，心里百思不得其解，难道命中注定的躲都躲不掉？就在这时，大厅门被踹开，道镇带着一帮手下破门而入，他要让西瓜头尝尝背叛的代价。西瓜头特别重义气，他请求释放乐队其他成员，有问题找他，但道镇不管这些，一声命令，双方开打了。恩杰那时正拼命冲刺，突然被一车撞飞，强大的意志让他迅速苏醒，可才站起来就两脚一，一软身子就栽倒了。同时舞台上的俩帮人仍旧打得不可开交，李灿站得特别凶，道镇一看情况拿起木棍往他脑后用力一砸。李灿想起恩杰之前的话，这会儿他终于信了，别打了，别动李灿，你们这帮糟心人。我说了别动李灿，给我站住，阿勋吼着说警察来了。道镇一听带人溜了，拼命想叫醒他，吵死了，真受不了，都已经超过半夜12点了，也就是说恩杰成功阻止了他爸的意外，孩子一回家继母就想把他赶出去，非得我让人把你赶出去，你哪来的胆子随便送人出门，正好被家里头头撞上了。到底发生了啥？原来是李灿他们在剧院被揍了之后，为了避免麻烦，大家一起跑出了学校，现在这模样谁都不敢回家，他们决定去澡堂歇会儿。广国担忧道镇会在表演时捣乱，西瓜头觉得没必要担心，这人不可能在假释期间干出蠢事。泡过之后，李灿跟恩杰护理的手法简直如出一辙，就跟复制粘贴似的，像镜子里的动作一样对称，再加上知道去彩排肯定出岔子，这让李灿不得不承认自己真是他老爸。恩杰撒的谎，他爸不让他碰音乐，一激动就跑出去了，但他爸知道了他排练的时间，被抓到就得去国外读书，他只好那样做，差点被那小子糊弄了。这时恩杰才记起把事情放在一旁了，赶紧跑到他家门口，怎么敲都没人开门，恩杰只好给他留言，解释下自己难以开口的原因，对他怎么都行，只想要个说对不起的机会，不知道他最讨厌的就是被抛弃，他此刻心里已经变了。恩杰一路回家边走边想，这阵子全神贯注防爸爸出事，忘了逗妈开心，我还以为成功把你撵走了，果然事情不是那么简单，还没对付妈妈旁边的那个恶心后妈，学校领导找借口说恩杰旷课晚上不回家，命令恩杰马上滚蛋，但恩杰之前就报告过了，领导却不理那些，才导致一开始那场景。清雅爸好奇学校领导啥时候替代了自包，当上了家里老大，校领导找借口说不清恩杰背景，家里有俩未成年闺女，一不留神就容易出岔子，我跟你说过的，别再问那孩子留不留的问题了。会长别说了，常说心里有鬼，哪儿都觉得是陷阱，校长怀疑恩杰可能是清雅爸的私生子，清雅他爸嗤之以鼻，回到了自己的书房，他取消了和恩杰的月约，改为延长一个月，但希望女儿面对自己要笑得开心。恩杰愉快地接受了这个挑战，他说清雅笑的时候真好看，清雅爸又怎会不懂呢，
看见女儿拿着传真跳来跳去的快乐模样，已经是好久没见了。上课时，恩友突然对恩杰冷淡，直接无视他，却主动和清雅说话。恩杰追上去，正要说出那个难以启齿的秘密，恩友抢先说话了，说父母刚刚离婚了，为了他二人天天吵架，原本以为是宠爱自己，但实际上并非如此。爸爸不想给人抛弃女坏人的印象，妈妈只想要个点缀生活的装饰品。恩友下定决心不再迎合父母，不当那个被临时需要时才显得宝贵的孩子。他错认为恩杰在四处拈花惹草，得手后就搁置一旁，再去物色新目标。其实恩杰心中所想的是清雅。总的来说，有决定不再这样继续了。这话一出，恩杰提醒恩友挑了李灿别来派对，二人关系就此决裂。刚转身，清雅挡住恩友，问他今天决定选谁。恩友直说选的是李灿，那毕竟是妈妈的初恋啊，接下来我得好好干活。但恩没注意到清雅脸上闪过了几分忧伤。不久后，清雅找到了李灿，跟他说学校临时加了课，他过来送东西，然后就要赶回去了。说完递给他一个包装盒，里面全是清雅亲手做的拨片。你会来看表演吗？不会，我今天不来了。必须得来哦，到时候就给我拍拍手。我今天不可能跟你一样耀眼。没察觉的李灿跟清雅告了别，目送他远去的身影，清雅的泪水已在眼眶打圈，默默希望李灿的表演能成功，希望世金会对李灿青睐有加。喜欢不一定都要得到，可对哑女清雅而言，彻底放手就是心痛，痛的每一步都刻骨。盼望的校庆终于开幕了，出乎意料的是，翘课的学生世金竟然来了，后台的几个小伙子意气风发。